乌鸦海。那个面肯定有肯定有。好 ，OK， 这个列，好了，闭嘴了，闭嘴了。好，我们昨天有谈到。一样的。来，第一面，来第一面，来同学先看一下第一面的第4题。你答案的写法或写给你们看的，用表格的方式表现是最好的，了解吗？有看到吗？有。来，第一面，同学，其他东西收起来，只留下数学的。水可以吧？来，轻松好吧？啊，你有配了。来，先看第一面，第一面的第4题。来，看。答哪里啊？你是算我的吗？第一遍。不是我算吗？来，第一面第4题看到了吗？看到了。来，那个答案要怎么写？你要我你搞后表格。对。第1页。好，请看这一份，可以吗？来，请看这一份，请看这一份，所有人看这一份。好，这边不是有一个第4小题吗？看到吗？好，第4小题它不是要回答多方吗？对。那这个有几个答案？2组答案，你用表格的方式呈现，这样了解吗？不然的话，你就要说长2，宽12这样一组，另外一个就说长12，宽是2这样一组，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好。你不能这样子写，你不能这样子写长2 12，宽12 2，这种写法不对，为什么呢？我知道，因为你如果写长12宽，没有这样分开的话，别人就以为可以12跟12。就会变成4边形。有可能可以12配12，2配2，可是事实上你的要求是你希望是2配12，12配2。可是为什么后面是2个22？好啦，你写。所以如果你想要这样写的话，你其实加上表格，就是限定说长2宽12，长12宽2这样子。这个跟刚刚的写法不太一样的。了解那个什么？了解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翻到那个昨天的第3页。你看昨天第3页。来，你们有一个小问题，就是你说。你上刷一次就好。对。来。第15小题，你们最后算到第15，你们最后算到那个 x 加9。啊？哦。x 加9 x 减2等于0，对啊。然后你们接下来你就说答案等于9跟负2。是吗？不是哦。是没有错。不是吧？注意看，这是对的吗？错啊。错在哪里？1个9，如果9加9的话就不会等于8。9不对，9加9会变0吗？不会啊。不会，应该是得加它才会变0。负9加它才会变0。然后这个正2，你应该是要正2嘛？你负2减后会变0吗？所以 x 加9 x 减2等于答案应该是负9跟多少？负9跟2。来举个例子，比如说 x 加7。请问一下 x 等于多少？负7啊，负7跟什么？正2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慢慢来。x 加5 ，x 减1，来，请问一下 x 等于多少？负跟1。x 答案负跟1。它有没有等于0？对，负，你可以算吗？可以。没办法算。1个完等于。他告诉你 x 加5乘以5减1，他后面没有告诉你等于0，你能够算吗？不可以。那他如果说后面等于15呢，你能够算吗？可以。等一下。你把它拆开来哦，你们那个
x 减1，如果我们说它等于0，应该有答案嘛，对不对？可以。这两个这边吗？如果它等于0的话，你可以说出答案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告诉我说 x 的答案等于多少？负5跟多少？为什么是负5跟1呢？负5可以让它加起来得到多少？所以乘起来真的得到0，对不对？对。负1呢？1减1得到多少？这两个答案事实上是透过什么运算得到的？让 x 加5等于0，或者呢 x 减1等于0算出来的。我要让它等于0的话，我就可以解出 x 是必须是负，这个解出 x 的能量，了解吗？再来哦。可是万一如果它后面不是等于0，你怎么办？你说 x 加5，这是减1。减1等于1，就这样就好。这怎么算？把那个2个刮弧啊，这个不是0，所以你可以说 x 的答案等于 x 等于负 x 等于1吗？因为你的负5带进去会等于多少？0吗？是满足它等于1的吗？没有。是改平方解 x。好，我们昨天为什么？等一下，我们昨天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如果这个是0的话，我前面要算答案是很容易。这里如果是1，我好算吗？所以我怎么做？我怎么做我就非常好算。你看嘛，我这两个相乘，如果这个等于0，我就很好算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关键在这里，如果变成0的话，就很好算。可是如果这里不是0，你怎么办？我知道 x 加5。把一个变 y。把那个移过去变负。对，我把这个拉过去就好。知道。可不可以？我可不可以把这边变0？我怎么变？就把1呢？把1移过去。如果题目是这个，我就这样做：x 减5减1，把这个1拉过去变什么？减1。多少1.5嘛。让这边变0。这个可以。当啊，可以吗？等一下。一项。来，等一下，慢慢来。这两个相等，对不对？这两个相等嘛，哦。所以这个等于1，对不对？那我把它扣1，会不会变0？对啊。再一次哦。对天呢？这一个跟这一个，我现在说它相等，我说它相等了哦。对啊。所以这个会等于多少？1啊。1嘛，哦。对啊。那我把它扣1，会变什么0啊。对。所以我把你扣掉1，我保证你一定是0。对啊。 OK 吗 ？OK 啊。这个叫做把1移过去减1。对啊。了解吗？好，再来。接下来怎么做呢？这一个的形态跟这个的形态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想办法把这一个怎么做才可以好算？要把它括号弄掉，然后最后再想办法变成这个模样，对不对？要变成这个模样，我才会好算。了解我在讲什么？拆开之后再去画格子，要拆开之后再去画格子，理解吗？好，所以你们的第16题来，北向，所以 n 刚刚呢一项，啊移过去，过去会变什么0，12负减2，减8，来马上算16，马上算16题。这几题没问题了，再有一些人先去算其他题，看一下你们可以算哪一题。好，不知道。知道你出在哪里吗？不知道。那只有你这里。这两个相乘的，你用你再进去会变0。会吗？不会，应该是哪一个数字？怎么算出来？好。会算的举手。1个、2个，15题。对了。第15题。
出题16题了，16题。12x平方。各位老师，各位老师，这个怎么算？我先来一个。过去它过去。因为这里不是零，我不好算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先那它不好，它不是零不好算，啊，这两个是相等的，代表这两个都是15嘛。啊，我让它变零，我就把15扣掉就好了，因为它就等于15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把这个就等于15嘛，这个就是15啊，所以15扣15不就是0吗？了解吗？然后这一个题目不就跟旁边的15题一样的？对，就换格子。所以你应该是要画什么格子呢？你要画12x平方减8x 减4的格子，上面要填格子。这几题没问题的，请你去看第18题，看你会算。哦。去解下面的题目。它很困难，很困难，所以我们要学一个。891，没算完呢。那个尾数是1啊，箱子的尾数是1，用来下层啊。最后答案要有答案。最后要有答案，你上面有解完。你要告诉我60年多少？你如果是3，代进出个0。画格子出来是说它等于0减5乘以6。所以我可以把这个转换成这个，对吗？那但是这两个相乘如果要等于0的话，我的 x 会是3。对啊 ，x 必须多少？对呀，画格子出来不是说 x 等于负5，不是这个意思哦，是 x 减5乘以1加3等于0，不是 x 等于负5。对一半，给你对一半，你那个没有写完整，你也是没有完整。你答案。等一下，这还是15吗？还有一个15在这里，已经是0了，是吗？来，中药麻烦上来写一下第16题。来，中药上，把你的算法写在这里，不用他的来讲给你们听。好，怎样？啊，算式就好了吗？算出什么？你把它分解之后什么意思？本来这个改成这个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又改成什么？这两个乘起来，所以你是应该写出它乘以它的给你。这一个我把它变成这一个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一个我把它变成这两个乘起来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个会等于这一条就可以转换成它们两个乘起来。我的目标是要知道 x 等于多少，因为你这一题也没有写完整，所以你不知道。对，然后接下来要解的是两个相乘的等于就好算，其中一个变零就好。9可以成功吗？好。哦，是学练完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来，同学看一下那个中药的写法，你们蛮多人类似这种写法。来看那版哦，看那版哦。来，同学看一下那版，这个写法没有完整，没有写完，但是他几乎都会了，可是这样还是0分。0分。这样还是0分，因为我们是要解未知数 x 等于多少。好，然后它的写法也有问题，我们来一个一个来看一下。问法问题。要不要下等于0？一开始这个是题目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可以吗？请问一下，你把它减15之后还会等于15吗？会啊。所以它这边写相等可以吗？不行，不可以。应该说我把它转换成
它们两个本来相等，对不对？我扣掉15之后就会变多少？斜法不再给，了解吗？我把这一个转化之后变成这个写法，中间是箭头，不是等号，因为你扣掉15之后已经不再是等于15。接下来它这个写法就是回去填格子，但填完之后这样子还是没有结束，这里还没算完，就是你的写法还没结束哦，还没结束。也就是说，他现在做了什么事情呢？他现在把这一个转换成什么呢？透过填格子知道这一个是由这一个跟这一个怎么样乘起来的，所以我知道这个可以转换成2x减3跟6x加5。那我刚刚说它等于0，所以这两个乘起来当然就是0哦，因为它就是它嘛，对不对？从这里到这里的步骤就叫做因式分解。还没结束，你写到这里仍然没有分数。俊良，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再来，这两个乘起来等于0，对不对？来，接下来注意看了，很多人这个都不会哦。这两个乘起来等于0，代表什么意思？把一个变成其中一个要0嘛，对不对？其中一个要0，要么是2x减3要变0，对不对？注意看哦。有快了。这两个东西乘起来，如果想要等于0的话，一定是，比如说这个是0，这个随便你，对不对？这样一定会等于0嘛。啊，不然什么？前面这个我不管你，也是我看后面等于多少。想法在这里，你们昨天我看的笔记本几乎都没有人把这个写出来。如果这样写，是没有写，这是很重要的想法。再来注意听，那我想要让这个变0的话，就是什么等于0？2x减3要等于0，对不对？没有。再来，另外一个是什么？6x加5，6x加5必须要等于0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不是。这两个会算的举手。马上算。你会解吗？会啊。7年级的东西。会啊。x 多少？我想你分数。x 多少？马上算。马上算。好，我知道。俊良，你要跟几？到了。你算出来多少？那么第一上面那个是2分之5。下面呢？那么6分之5。下面不是6分之5。啊，6分之5。对。好的。算到最后把 x 解出来才叫做结束。好了，那才分数。好，会算的已经算出来了，多数不会，还在算。抄下。不要让掉那个话筒。你这一个没有问题的，请你把15、16直接写完整。写完整的。什么叫做完整？这一整道题写到这里，最后你要告诉我 x 等于多少？最后你要写答，最后解出来的答案 x 等于多少？有，这才叫做完整的写法。你只写到这里，抱歉没有分数，完全没有分数，你根本没有把方程式解完。这个只是过程而已。然后写第几？你检查一下你自己的写法好不好？检查一下你确定都没有问题，再往18去写。17还没写。你用解出来。来，我们来算一下这个怎么算。来，这个不会解的看这里，因为你们多数人不会哦。2x减3等于0，看这里哦。2x减3等于0，怎么算？这个在讲什么？这个在讲什么？我扣掉你要变0嘛，对不对？代表它是多少？我扣掉3之后要变0，代表它是多少？它是3分之2。这个是多少？还没8、9。多少扣掉3等于3了。3减3。
东西没有那么难，很多东西都被我们想难的这样。就是有的很多简单的东西被我们想的很笨。这是一个整体，这个卡片扣掉3，这2张卡片相减要等于，这2张卡片相减要等于，代表这个一定要多少？那一定要3不是吗？对，所以答案是3/2。不懂啊，我再讲哦。这张卡片扣掉3，这2张卡片相减要变0，所以这个一定要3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就2倍的 x 是3，2倍之后才3，所以 x 必须多少？2倍之后才3，3/2，要除以2，对不对？所以 x 的答案3除以2才可以回到 x 的位置。那下面这个怎么算？想法一样，注意看哦。这一张卡片加上5要变多少？0呢？所以这个必须多少？这个必须负5，对不对？就这样而已。2个相加要变0，这个一定要负5嘛，因为负5加5才会变0呢，对不对？负5加5才会变0嘛。那6倍之后要变负5，还没6倍之前长什么样子？我除回去嘛，对不对？6倍之后变负5，所以还没除之前是多少？负5除以多少？所以答案是5/6。所以这一题的答案有2个，一个是什么？2/3，另外一个是负6/2，这样子。来把它写上去，你还找不出第17题。刚刚那个一元一次方程式会解的已经举手，已经会解的举手。刚刚我在教的最后那一部分，你已经会解的举手。好，放下。嘉欣，你不会？你听不懂我在讲什么？这一题就是你们那个18题有解决吗？不是故意，不是故意，就是你会发现你没办法分解成功，对不对9×99，我也是。需要9×99。需要学想一下，你有什么方法可以解？比较小的一种。来，刚刚还不懂的，2x减3等于，再讲一次哦。刚刚还不懂的，还有谁不懂？这个不会算的举手。啊，来，全部看我这里，这个还不会算的举手。放下，看我这里哦。巨量你会算哦。那你为什么没有举手？举手不是这样子举。来看这边，来这个怎么算？这整个是一个整体，这2张卡片相减要变的，这里是3，我知道，这里我不知道，这个不知道必须是多少减3才有可能会变0，3减3才有可能变0，3减3才会变0嘛，不是吗？还有别的吗？3减3才会变0，所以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你2x减3如果要变0的话，你的2x一定必须是3才可以。懂吗？再来，这是在讲什么？这在我的2倍变3，我的2倍，我 x 2倍 ，x 2倍之后可以变3，我要怎么回去才可以回到 x？ 除以多少？除以2，所以 x 会等于多少？3除以2，所以答案就是2/3，懂吗？那刚刚我们讲的，比如说6x加5等于，这个怎么去想呢6x，这2个相加要变0，所以这里必须多少？
那你一定要负，这里一定要负，所以代表什么？6x 等于多少？那什么叫做6x？ 我把 x 把它几倍？6倍之后要变负，那我怎么去？除以6，所以代表 x 等于多少？负除以6就结束了，懂吗？懂，马上上。马上这个给我。一个人吗？不用，刚刚不会的，马上写，马上写。你就想的吗？你觉得这个可以变这个吗？这一个如果有办法变这个，我一开始就可以透过画格子的到那里，不需要从这个到这个。这个绝对不可能知道，你画笔就知道，这个两个就看不上。你就想的吗？对。好了。多少？对，跟我实在是那个，你没有算。知道是吧？负多少？我是3倍呢，我会从哪边？3x 加7等于5，像等等，可是你把它改掉了。我的题目是3x 加7，后来变6x。可是啊，第19题，你们想一下，有个解决的方法哦。有。第19。对。18。你算出来了吗？刚刚我讲的那一题，很好。最后答案要写什么 ？x 多少 ？x 的答案要讲哪一个？对。俊良答案多少？相反，讲反了。这个我们怎么算？这个多少？对了，我讲反了。这两个加起来是7，加起来要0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要放多少？负7。那3x 要等于负7，我就怎样 ？x 几倍过来？3倍才会变负7嘛，对不对？回头要怎么办？所以应该是拿它除以它，不是拿3除以7，对不对？所以答案是什么？负7除以3，答案就是这个。再算一题。6x 减11等于0，像这个。接下来，同学请看第19题。19题。我们现在全部卡在这里，19题全部卡在这里，对，全部卡在19题这里。好不好？明天没剩掉，现在没剩掉。这个箱子列数上面没有拉出来，这两个箱子里面，所以它等于为什么27多少这样子？我这题等一下我会讲另外一个，一个是负的。不用，你真聪明。真在呀。真在呀。我人生完了。x 减27，x 加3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19的样子。x 2次方减6x， 然后等于5。好。好了，我们同学们看一下第19题。全部人都卡在这里，没有人会算这一题，在这边啊。谁会算？我来算18，我还是算过去，还在算而已。好。来，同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的，全部人看这里，全部看这里。x 平方减6x 等于5，对不对？按照我们刚刚的讲法，就是我们要先做什么动作？调过去，因为这一个刚好就等于5。所谓的调过去，就把5怎样？变负。把它扣，他们两个相等，我的目标是要让这个变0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要怎么做呢？把 x 平方减6x， 这个就是5啊，对不对？5再扣5就会变0了嘛。了解在讲什么？这个叫做把5移过去变扣5，可以吗？这个变这个 ，OK 吗？然后接下来我们的所有的方法就想办法要把它变成这样。如果变成这样，我就好算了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画格子啊。画格子。x 平方减6x 减5，你填看看，可以填得出来的告诉我。
填不出来。可以填得出来的告诉一我。跟木，我懂啊。哪里的复式？为什么填不出来？啊，中间是6呢，题目是6呢。哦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把它填成功嘛，对吧？就是说，你这个可以写成1跟负5，或是1跟或者是负1跟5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 x 嘛，对吧？啊，你给它交叉写成什么？这个乘起来多少？负5x，乘起来多少？1x 加起来哇这4x，刚起，你可以填格子填成功吗？不行，不行，也就是说，我们这一个方法在这里没办法使用。我还有别的办法。对。等一下哦，看看你们有没有办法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。我们刚刚学的，我们从昨天到今天学的这个方法，就是什么方法呢？你可以来，笔记本没有对不对？来，请你们看一下，没位置可以写，笔记本都没有包含。好，刚没有什么位置，没有关系。来，现在请在第3页的最下面，第3页的最下面，你好好的做一下笔记。我从昨天到今天，我们要解方程的方法是什么？来，写上去。照自己的画。重点的想法是什么？画格子是等于一定，答案一定要写下来。来，最下面简单的写就好了。我们要能够解出 x， 我必须要把我的方程式转变成什么样子，我就可以解方程式。现在请你自己写，其实我今天也讲很多遍了，先自己写看看。是公发给你。我要，如果你有办法，你就有办法写得出来。从昨天到今天，我们在解方程式，对不对？我们解方程式都做了一个动作，都做了什么动作？括号还有等于0。都让右边变多少？左边呢？左边全部都是算式，是怎么样的算式？要表示成什么样的算式？左边要写成什么样子？左边写的方程式等于0。我要写成什么形态之下？写成什么来？你写一个形态给我。怎么出的？写成什么形态？写成什么形态，我就可以解题。写下来，写下来。写下来，4审早就写好在等你们。我要写成什么形态，我才能够解题？然后你写一个写成什么形态，你就没办法解题。写成什么形态，你就可以解题。举例子或者是表示出来都好，自己写。我们才问号嘞。我已经动出嘴啊。很好，情况下，那写成什么样子你就没办法解。就不好解了，这样最好解嘛。写成什么样子最好解，对不对？这个动作很重要，写成什么样子最好解，现在一定要写。对，写成这种形态就可以解。写成这种形态就可以解，没有错。好，写看看，我们要写成什么形态才可以解？老师，这不能讲是比较不好解，几乎很难解出来。你中啊？好，老师问得到你黑板的例子。都可以。第19题的范例，我们要写成什么样子？同学，答案在这里。答案在这里。我要写成这样，我才能够算。最好算，什么情况最好算？这里一定要多少？0。这边呢，你不能乱写。2个括号。对，一定是2个括号吗？一定是乘起来嘛，对不对？一定是要2个物件乘起来等于0嘛。要跟我共享吗？从昨天到今天都是这样子。我现在很快的考你们一下。对，我等于的我要都是不对。我哪写的2x减1括号4x 加5，告诉我 x 等于多少？不能，没办法算。如果我说后面等于7，你好不好算？我尽量算。不好算。可是如果它不是7，它是多少就很好算。0。来，出来的马上算这个，拿给我，马上算这里，写在下面空白处就好，直接写答案就可以，直接写答案就可以。来，不要讲。来，1分钟之后马上空白。自己马上写。2个相乘等于0，只要这样的样子，
只要是这种模样，好了，高中大公布。好的，只要是这种模样，我就很好算，对不对？写在这张考卷。对，直接写在学习单上，只要是这种模样，我就会很好算。还没好。高中大公布。对对。你那个这个太接近了，接近到我想不出来。来，这两个乘起来等于0，这两个乘起来等于0，就代表这个要等于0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个有没有关系？没有，随便你，只要有一个是0，乘起来就保证是多少？0，所以它很好算。或者是前面我不管你，后面让它多少，乘起来也会等于0。也就是说你在算什么？你要算什么？你要算2x 减1等于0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要让它变0嘛。或者是还有另外什么？4x 加5等于多少？上面这个怎么算？不会，这两个相减要等于0，代表2x 要多少？1。啊，2x 要等于1，x 就必须多少？2分之1。那接着变成什么？两个加起来等于0，代表这个必须多少？负。所以4x 等于 x 就等于多少？负5除以4，4分之负，所以两个答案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，这一个我没办法了解在讲什么。我无法度安尼算，这个如果稍微改一下我就可以了。比如说，我这个改成7就办得到。如果它是7就办得到，可以，对不对？对。对，这个如果是7，我就可以办得到，它就会变什么呢？x 平方减6x 减7，然后上面就 x， 然后这边怎么写？7跟多少？7用负号给谁？这样就会成功，对不对？可是偏偏它不是7，它是5啊，所以把它变成5。所以怎么办？也就是说，来注意听了，也就是说，来注意听了，我希望我可以把它这节课到50分而已。对的。这个 x 平方减6x 减5等于0，我没办法透过填格子成功的写成这样，也就是说这个方法对这一题来讲无效。了解在讲什么？了解。那我们现在的目的是，那我们还有什么方法？x 乘以4则运算。把负的全部都拿出来。那我们注意看。把它变成负1跟11的20方加6小于。来看这里，一样是填格子，注意看哦，注意看。上面填多少？来开始。我要解决它的话，我可以填多少？负2。等一下，我这边随便你填哦。等一下，我希望这两个要填一样，我希望这两个要填一样。填到6吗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这样会9哎。这个要填多少？注意看哦。注意看哦。所以注意看，我在做先看就好，我把它加9。我这边如果加9，这边可以不加吗？不行。这边这个是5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5嘛，所以5加9应该要等于5加9，可以吗？可以。目前看得懂我在写什么吗？再来，请问这个是什么东西？算式。什么算式？9啊。对，就5加9。所以它是什么 ？x 减3的2次方，看到吗 ？Oh my god！ 这个是我可以变成这样子的。那右边什么？加法算式。有看到？现在先看得懂，先看得懂。看到了吗？看到了。看到了吗？接下来我可以算。可以的。怎么算？把这个只是移过去变0。等一下。x 减3的平方等于14。接下来你会不会写？根号14哦。对。前面取根号14了。
哦，我答案3加0分号是什么？算完了。到目前听得懂的举手。好，很好。听懂了自己写，听不懂我会再讲一次。我会再讲一次。我刚刚，来，我跟你讲，我到目前为止已经把这次段考该教的东西教完了。啊？没有，已经教完了。不相信。来，我刚刚跟你讲的这个方法，所有的题目都可以解。所有所有的题目都可以解。我刚刚做了什么事情？来，我们来分析一下我刚刚做了什么事情。我刚刚做的方法并不是让右边变平，对不对？是让右边平的。右边是什么东西？对我来讲不是那么重要。了解在讲什么吗？好，我刚刚就回复原来的题目，原来的题目是不是5等于5？原来的题目就是5等于5嘛，对不对？我做了一个很关键的动作，我加了谁？加了我为什么要选择加它呢？还为等来。加它之后，我可以变成什么？变成一个平方的样子。我加了这个9之后，我就可以怎样？这个是-3加-3，然后-3乘+3，3加3这里，然后3等于9。了解在讲什么？我透过这个加9，可以把它变平方，先听懂就好，把它变成 x 减3的平方。所以我把这一个透过一个9变成这个。那你加了9，因为你本来就是5等于5嘛，对不对？5等于5，那你加9之后，那两边当然要5加9才会等于5加9啊，对不对？5加9等于5加9，所以这边就会等于14。接下来的想法很简单，平方等于这个不知道的东西等于14。谁的平方才会14？所有同学在跑步的时候，请注意，当你跑完之后，直接跑到登记同学的前面，报上号码之后，超越登记的同学再离开，右转离开，让登记号码的同学可以很快速的登记号码，将人群消化掉。重复一次。跑步的同学，请你跑超过登记的同学，到了号码之后右转离开。所有登记号码的同学。